科尔沁草原腹地，一场实战背景下的多机型实弹射击考核正在进行。各机组低空突防，快速接敌，迅速完成对指定目标的火力打击。本攻本照、本攻他照等多种引导打击方式的创新运用，使视距外攻击、快速撤离战场等预定目标顺利实现，大大提高了直升机的作战半径和战场生存能力。实弹射击中，只要任意一架直升机发现目标，不仅可以自行实施打击，还可以照射引导其他飞机完成精准毁伤，而且打得更远，打得更准，在战场上自身安全系数也更高。新战法带来的好处可以说是显而易见。用战训法创新开辟战斗力生成的快车道，已经成为这个旅官兵上下一致的共识。这两年面对武器装备升级换代、使命任务变化的新特点，他们认真梳理演训活动中暴露的瓶颈短板和问题症结，深挖复杂环境下人装合一的极限性能，全面推进创新攻关。一大批新的战法训法被应用到演训活动一线。我们始终围绕战斗力这个标尺验证创新成效，每一项训法战法出台都要经过精研、攻关、实践、再打磨、再实践等一整套完整的检验过程，扎实做好战训法创新成果的转化。新体制下如何适应多点驻扎实际，展开符合不同地域特点的训练，是摆在这个旅面前的首要问题。他们以低能见度、复杂气象、陌生空域为磨刀石，深入开展边界性能突破式飞行训练，低空突防、伴随掩护、悬停起降等飞行训练科目连贯进行，领航路线、气象水文、机务保障等全要素参与实施。在非极限练险难度过程中，我们摸索出多种在风向风速变化多端、气流大雾不稳的山区飞行规律，及实施超低空侦察打击的规律，从而不断地完善训练内容，改进训练方式，使战训法创新进入了一个积极互动、良性循环的过程。为了更好地加速训练转型，官兵们积极借助先进的科技手段提升训练质效。在这个旅的模拟驾驶室，一台模拟设备可以实现多种空域、多种天候的飞行训练，涵盖了从飞行驾驶到实弹攻击的全科目训练。模拟机建成不久，就成为飞行员们演练跃升倒转、多机抢夺、空中突防等高难度战术战法的新平台。通过我们这个模拟操纵平台，可以不受场地时间的限制，飞行员在强化复杂气候、恶劣条件下能够掌握特型处置技巧，结合实践摸索改进战法训法不足和自身短板弱项，并且能够有效提升训练效益。在推进战法创新的过程中，这个旅注重激发一线官兵的创新能动性。在某场飞行演练中，机械技师韩月龙带领机务官兵采用新总结的综合排障法，在飞行间隙快速找到并解决飞机某机械部件的卡滞情况，成功排除飞行安全隐患。如今战机科技含量更高，作战潜能更大，我们机务人员不仅要积极研究解决故障问题的新办法、新手段，还要敢于和善于为谋战研战提供技术支撑，学会从不同角度为战法训法创新贡献自己的一份力量。一道道向战而飞的航迹，记录着官兵们突破思维局限、沿着体系练兵之路坚定奋飞的探索。前不久，该旅战鹰千里机动，从白山黑水到大漠戈壁，走一路打一路，机群在长途奔袭、连续作战中积累了多项在高海拔、低含氧等恶劣环境下的飞行数据，一批新战术战法得到磨砺淬炼。下一步，我们还将继续加强对任务需求、现实难题和作战对手的研究，不断激发创新动力，探索有效提升训练质效的方法和克敌制胜的本领，着力实现作战空间面向全方位、作战时间覆盖全时域、练就能战善战的陆空尖刀。